是一位很优秀的主持人，肖战也是炙手可热的演员。两个人的颜值都是非常不错的，一个是布朗魅力大叔，一个是新晋颜值小生。但是呢，当撒贝宁和肖战穿同款衣服，网友仿佛看到了马家秀和麦家秀。最近有消息在说，肖战会参加《明星大侦探》，而且作为当红小生的他参加，许多人也是很期待。近来在预告片中，这次肖战的新角色为列车乘务员。预告中可以看到，肖战穿上了一件厚厚的酒红色长款囊大衣，细心注意的都能发现，这件红色的大衣原来是列车上的制服，撒贝宁也有穿同款。因此许多网友在看到两人同框，纷纷表示简直就像马家秀与麦家秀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虽然两个人看上去是这样，但是很多人表示两个人属于不同类型的明星，许多人还是非常喜欢他们的。